一人瓜宝甜，宇哥你预测深狼赢，我预测掘金赢，敢赌吗？我输了给你上建档，你输了给我一个亲笔签名礼物啊！你是不能赌啊，因为咱在直播间当中不提倡赌博，因为赌博这东西它是涉及到违规的。你即便说啥呢涉及到什么舰长之类的，那相当于咱俩是对赌啊，赌一个舰长这东西，我感觉有可能有关的管理方万一盯上我了，一看，哎呦我天，你公开跟这个网友之间赌博，以这种方式去盈利，把我拿下了，你不坑我呢吗？所以不能赌博。赌博大可不必了，但你说这个，你相信掘金能赢啊？目前好像说依据缺乏呀。你仅就论理来说，丹佛掘金它有什么优势一面吗？尼古拉约奇是优势吗？但问题人家防守端可以说重兵于篮下，那约奇进攻端屡屡碰壁。你发没发现这场比赛他投了9个三分球啊？平时约奇会投这么多三分吗？难以想象，为什么打这个深狼他投了9个3分，说明真是攻不进去了，人家就是收缩阵线。那如果约奇打成恩比德了，你感觉这组系列赛丹佛掘金还能赢吗？今时不同往日，那去年的时候联赛当中不允许防守，基本上各支球队都是拼的进攻。你如果说进攻跟不上对方节奏，而且防守端你有实力，但是联赛当中现有的规则不允许你发力，你当时只能说束手无策。但是今年呢？环境彻底180度转弯，这就使得丹佛掘金这种球队，尼古拉约奇本身就有防守硬伤，进攻端呢，他作为一个内线，作为球队当中真正大核的，支撑一支球队体系的球员，但是恰恰对方篮下又有3届 DPOY 戈贝尔，同时还配合上唐斯、麦克丹尼尔斯一堆长臂猿，你咋打呀？没法打了。约奇在这组系列赛当中，他一定会越打越软，因为低位真难打，低位攻进去效果也不好。你要是在外围呢，人又不怕呢。约奇今年季后赛期间3分远射命中率只有31%，就这种惨淡的效率输出，那你能指望就是通过三分球去洞穿对方防守吗？而且我估计深狼他赛前做出的计划就是，约奇这场比赛哪怕投进10个3分，别给我防，因为啥？如果说你连约奇的三分球你都要防的话，那内外洞开，你基本上哪怕说拥有的防守资源再多，你也掐不住。我就放你投3分，我就赌一把，我看你能不能投，投不了。因此，你讲这个不太可能实现。如果实现了的话，可以签名的东西可以。我之前跟李老八有个合影，你要是哎呀，那这个赌注有点大了。我跟李老八有个合影，这背后李老八还留个签名，我也留个签名，这个赌注有点大了。因为李老八呀，他讲那玩意儿也挺有意思，我一直留着呢。我给你签，我给你签，如果输了我给你签，到时候你找我。HNT 恐怖花生，如果深狼夺冠了，里克尔在亚洲历史地位会如何？亚洲历史地位会如何？不会如何啊，因为他是规划球员嘛。规划球员不能说非我族类，其心必异，因为你要是这么讲的话，伤了里克尔认祖归宗的心了。但是甭管咋地，规划球员，要不人说我们一直在谈，哎呀，什么时候中国有一位球员能够闯荡 NBA 呢？目前已经空白许久了。你为什么谈这话的时候，直接就潜意识当中把里克尔直接就给抠掉了呢？因为人家原来就在 NBA 打，我们只是把人家规划来了，人家也有这样一种规划的心。他的祖辈也确实生长在中华大地，人家回来的话认祖归宗，这事肯定是个好事儿。但是毕竟里克尔他生长的环境那都是在国外嘛，他这辈起码接受的都是美国呀、欧洲的篮球教育，因此。所以里克尔他拿了冠军了，拿了冠军呢也改变不了啥。你包括那个什么克拉克森呢，拿了冠军了，那对于菲律宾篮球来讲也就那样吧，也就那样，这个影响不是特别大。沙包，但是呢，里克尔如果拿了冠军了，他的国内商业价值肯定会更高。下次如果回国带着冠军奖杯回来，我估计盛况空前了，因为国内球员好多他都没有资格，就是说我拿冠军奖杯回来国内溜一圈，人家就是各支球队也不允许。你比如说巴特尔有没有？他有冠军戒指，但马刺能让巴特尔你把这冠军奖杯拎中国回去吧，你去溜达一圈。马刺当时感觉巴特尔他就对那一个角色边缘人。因为冠军奖杯一旦说归属一支球队之后，他基本上他都会按照队内的资历排序轮流使用。那整个休赛期一共多长时间呢？而且那各支球队肯定有规章制度，就是说夺了冠军之后我们包括什么花车游街呀，然后呢休赛期那个阶段，大家各自分配一段时间，这个奖杯归属于你，你拿出去应该也就是在1周2周左右，
半个月之内，然后你就得放归到球队的博物馆里进行展览了，进行珍藏了，要不然的话，你谁都拿走，万一磕磕碰碰的弄坏了呢？所以巴特尔之前那会儿他没有这个条件，队内他的决策权力不够，因此马刺队不让他，我估计不让他把冠军奖杯拿回中国吧，展览一圈，他级别还太低了。孙悦呢，级别就更低了。那你这打着打着，在队内基本都没有任何地位，就是一个饮水机的绝对看守者，垃圾时间后期都不给他上了。所以孙悦后来也是不行，没办法，他冠军奖杯不给你。但是里凯尔如果拿了冠军奖杯了，我相信他如果说向深狼主动申请的话，而且里凯尔啊之前跟戈贝尔互相之间还有一些肢体方面的不愉快。戈贝尔这个赛季表现这么出色，如果夺得冠军，戈贝尔啊，他内心当中肯定会非常骄傲，同时球队对于他也相当欣赏。但是戈贝尔呢，欠里凯尔一个人情，这是里凯尔他作为板凳席上一个第6人、第7人的角色申请，哎，我能不能申请一下，在有限的15天的使用时间，我申请3天，我回到我的老祖国，我回到东方古国中国，我去展览一圈。这时深狼可能说感觉，哎呀，排不开呀！你看这之前已经排满了，卖单啊，他打算拿到奖杯，回到自己的母校去进行，进行一番这个，奥里夺尊吧，就回归母校，就荣归故里吧，带着自己的荣誉啊。纳兹里德想回墨西哥是去哪儿啊？去墨西哥，他亲家，他的老岳母在墨西哥，他希望光宗耀祖啊。这戈贝尔他要回法国，但是戈贝尔一看里凯尔要申请啊，我让了。就是这个，我正常来讲回法国是我们队内啊排到第2，仅次于唐斯，因为唐斯据说要回什么波多黎各是哪儿，我排到第2，等唐斯的奖杯送回来，我不回法国了。这个就给里凯尔回中国了，这就回中国了，这就能回来。所以里凯尔要是夺得冠军，会带着 NBA 奖杯来到中国进行一番展览，进行一番展示，荣归故里嘛，这个能挺精彩的，这能挺过瘾。多米尼加，对，多米尼加。所以这里凯尔还挺好，沙包里有点滑溜模板嘛，球风和打法跟之前的哪个球星类似啊？滑溜没有模板呢？模板它属于是跟德文维德面框突破有一定的相似之处。外线3分远射呢，我感觉啊，爱德华兹他这种技术水平差不多类似于谁呢？非常强壮，但是又擅长投篮。这种属性的话，我感觉跟大胡子拜伦戴维斯多少也有几分神似。拜伦戴维斯我记得当年就有3分球吧。他当年巅峰期的时候，3分远射命中率是不是也并不是很拉胯呀？我记着好像这样。早些年间在快船嘛，拜伦戴维斯啊，我看00几年的时候，对，拜伦戴维斯挺像，他投篮其实就挺准。当年那会儿35%-6%命中率其实已经挺高了。后来呢，40%多命中率，他有点像拜伦戴维斯，我感觉风格挺劲爆的，又能跳，而且体格又粗壮，身体天赋出众，选秀顺位又高，有点像拜伦戴维斯。迈克乔丹呐，乔丹3分球不行啊，乔丹他就是中距离，但是。爱德华兹呢，中距离也有，他有中距离翻身后仰的打法，但他毕竟是个小后卫。小后卫这种招式其实执行起来呀，他是有这种苛刻的对位要求的，他没法背身打比自己更加高大、更加威猛的球员，因为被打嘛，被打都是挑人。你要是冯维尧本人是最适合被打的，为什么呢？因为你在球场之上，对方几乎有1多半的球员都比你体格矮小，所以被打还得是迈克尔乔丹之类这种。傲娇的喵喵怪宇哥，本赛季哪几位球员最让你感到气不打一处来？是伦纳德、兰特、恩比德，还是威少、西安、巴特勒，还是克莱、格林、维金斯啊？维金斯主要是老请假，这个请假这个事儿已经好几次伤害球队了，包括当初那会儿，就是因为维金斯突然间不告而别，谁知道他干啥事儿？你这玩意儿，你有种你就说。我不干了，我退役了，我这个能不能回家？那你随便回啊，要不就说啊，我这一赛季工资不要了，因为啥？我这现在请假影响球队状态了，我这赛季我不领工资了。你不能一次就领开特别长的假条。再者一点，维基斯动辄一请假呀，没有一个归期，具体啥时候回归不一定，这事儿太恶心了。
你可以说理解他，或者说这个一家公司啊，他对于这个员工他也是有这种照顾。但是你对于球队来讲，毫无疑问是一种负担。你这连番请假，好几个赛季，他都出现这样一种让球队措手不及，而且对于未来没有一个清晰预期。你说你是不是球队内鬼呢？他这个也差点对于球队争冠来讲，肯定是有负担。因此，维金斯不该这么干。或者说维金斯他可以说该这么干，但你也活该受到球迷对于你的挑剔，就是你不能好事都你的，我假也请了，球迷还得捧我，那你怎么的？你是仙儿啊？那你不是，你没有条件。格林呢打的还行，但是格林这个人因为老打人嘛，内外都打，惹了很多麻烦，包括本赛季，光是官方这给他处理的休战应该是20场左右，这个实在太多了，对球队肯定也是一种危害。克莱呢就是瞎打，主要是威少、西安、巴特勒。威少其实总体问题不大，季后赛期间是表现不利，但是他的出场时间不还是他鲁给的吗？常规赛呢，人家威斯布鲁克领一份底薪。你常规赛作为一个板凳席超六角色，甚至都不是超六，真正的超六是鲍威尔，他扮演一个第7人，愿意接受这种微不足道的小角色。那以威斯布鲁克他高傲的心气来讲，已经难能可贵了。威少可以，其实西安也可以呀。兰特、恩比德呀，兰特今年实事求是讲，对于团队的带领这方面的领袖作用仍然是没能呈现。就他职业生涯打到现在阶段，仍然痴迷于利物浦单打，很多人说他是球痴之类的。痴呢，我感觉基本上两种解读吧，一是对于篮球这项竞技运动的痴迷，二是啥？多少篮球方面他的悟性非常呆傻。就这个人，他也不懂得如何进步，如同不懂得怎么样去探索自己篮球方面更宽广的边界，走出一条自己职业生涯当中，经历了以往种种挫折之后，真正淬炼升华之后的彻底改变。他一直以来不懂这点，所以他这所谓的球痴啊，30%是指他对于篮球的爱啊，对于竞技运动打篮球，通过赛场之上争胜负，带给自己内心当中那种骄傲和满足。但是70%指的是啥呢？尤其现如今啊，因为杜兰特作为拆家能手，已经拆了一支又一支球队了。究其原因，在于他痴迷单打，导致他到哪儿就是立棍单打的体系，球队呢一败涂地。他只要去了之后，这支球队积重难返，慢慢球队就面临崩溃。所以他70%球痴的解释是站到了痴傻的痴，太傻了，就是篮球智商这方面始终没有开窍。球痴嘛，挺呆傻的，就在篮球智商这方面。所以说伦纳德呀，伦纳德是比较来气，但是杜兰特说实话，他今年表现整体就个人表现来讲，是比去年明显要强的。去年常规赛没怎么打呀，就打8场在太阳，要不然说季后赛期间克里斯保罗都得赖他呢。保罗伤了，为什么伤了？你常规赛期间你老做闭伤关呢，那保罗能不伤吗？你一歇就2月，这对于球队来讲压力太大了。但今年兰特表现其实还行，个人表现这块儿。恩比德呀，恩比德就是大后锋嘛，不往篮下挤，不往篮下去，想转型，但是又没有约奇的篮球智商。后来就发现自己转来转去，转成四不像了，连一个布伦森你都没打过，而且你又是2+1，人家又是残阵，人家缺个兰德尔，你阵容这么完整，现在这恩比德呀，相当于啥呢？穷人版利拉德吧，利拉德当年虽然说拉点儿，人家是拉在了分区决赛。我以完整阵容对抗休斯顿火箭，斯蒂芬库里没有凯文杜兰特，也遭到了对方4-0轻松拿下。这是利拉德，但起码人利拉德是在疯狂的西区打到分决赛，最终才输的，才暴露的。而且人家面对的是小球王者。你再看恩比德呢，你打一个区布伦森，说实话，布伦森这样的，他是有两下子归有两下子，但他其实。就现如今吧，他在联赛当中的位置，就结合他现在打到了26、7岁左右，目前取得的成绩了，那比肯巴沃克强点也就这样。因为他好多年都是单杠2号人物嘛，人家肯巴沃克一进联盟就球队老大，当时在那个黄蜂效力，所以你说你阵容完整，打一个单核领军的球队，而且人家轮换阵容恨不得7人换，少了个顶薪球员兰德尔，当然兰德尔不是纯顶薪啊。这是2、3千万，就这个级别，那也不老少啊。你都败了，军备竞赛年年给你补强到牙齿，武装这块已经武装到一支球队能想象的尽头了，你还赢不了，而且是首轮，你是以饱满的阵型打一个残阵，你以 MVP 之姿打一个肯巴沃克加强版，
最终你都说了，恩比德他这个太让球队感觉羞耻了。穷人版利拉德打上了一个。